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御花园。御花园将不定期向朋友们展示我家园子里的梅花美景，交流种瓜种豆的心得，互通各种花籽小苗。欢迎留言，谢谢观看。今天呢，向大家介绍一下我家的人参果，坐标澳洲悉尼，时间是2021年9月1号。人参果又称为香瓜茄、长寿果，原产于南美洲。人参果呢，属于茄科的多年生草本植物，果实成熟时果皮呈金黄色，有紫色条纹，果肉清香多汁，没有核，风味呢独特，具有膳食纤维、低糖、高蛋白和富含多种维生素、氨基酸及微量元素的特点。我的人参果是多年前朋友给了几条枝，泡出根来以后就种在向阳一面，天气暖和以后就开始开花结果。不幸的是呢，第一年果实成熟时大概是在12月中下旬，我们正在海外，回到家4-5个大果子都被土拨鼠糟蹋了，只有半个成熟的扔在地上，估计当时太大了，一下吃不完，想着第二天再来吃。幸好这果子不止一茬，一直开花结果，一年四季都有果子吃。几年种下来，我一般呢只收两季，早春一季，晚秋一季。春季的果子最好，又大又甜，又没有虫害。今年的果子刚刚摘了，看看第一批呢就收了2.5公斤，最大的呢有345克。划重点，千万不要摘得太晚，紫色条纹出来，果皮变黄就摘，放在室内变软就可以吃了。今天呢就介绍到这儿，谢谢大家观看。